这么美丽的夜晚，一个人未免有点太寂寞。是不是应该来点儿香艳的刺激？老板，这是您刚刚找起到的文件，是关于池氏集团和美克拉美的合作意向书。老板的嗜好怎么变得这么奇怪？到底是哪儿出了问题？那是迟暮。小聪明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怎么在这儿？我怎么不能在这儿？那什么，我在哪儿都能见到你，说明我们真的是很有缘分。我一看到你就会特别的安心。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。说你疯了呗？我没疯，你不信你摸摸，你摸摸看。没听到。最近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怎么搞的？对，快点来接我！我现在真的是1分钟都待不下去。怎么？要走啊？好聪明，你可别忘了那些跟踪你的人。跟踪，那也比跟你这个变态在一块强。站住！你这是想违约吗？你可想好了，违约造成的后果，你承担得起？承担不起，那也比跟你这个双面渣男在一块的好。而且这一次是你违约，就算有什么后果，也应该是你这个渣男来承担。我违约？这个上面的证据我备份了2份，而且发了1份给韩毅。这回就算你有什么花招，我也不会怕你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为什么我没有一点记忆？石总，这枚钻戒的确跟池氏的祖传的戒指是一模一样的。还给他。该问的都问了吗？没有。那怎么放人走了呢？用不用派人跟着？不用。可是万一如果
出了什么差错的话，你放心，我自有安排。去吧。这是季秘书让我交还给你的，谢谢。韩毅，你快点来啊！这荒山野岭的，很危险的。原来你早就跟踪金贵他的手机了，怪不得你们着急呢。咱们的人已经在下个路口等好了，等他上了他朋友的车，就让他们跟上去。我在。美女，上车吗？我有人接了。谁接你？上来，快点，走！下去。怎么不动了？是不是出问题了？不可能啊！他才离开10分钟，能出什么问题？宋永珠，你赶紧给季秘书打电话，让他带人过去。是，马上办。没想到你们这么快就来了。石总，金秘书他们已经追过去了。他们走哪条路？他们看到一辆可疑的车正往城外开，想必是往城外追了吧？哎，你去哪儿？我去往城内路线看一下。这种时候不能放弃任何线索。糟了，老大，我们好像被盯上了！别叫，加速，快！干什么呢？这孙子不会犯病了吧？带走啊！走。走。迟墨，这次又玩什么呀？捆绑啊！一天天穿成这样。费尽心思啊，小妞儿，你终于落到我的手里了。说吧。当年这场车祸，你到底看没看见那个公文包？爸，原来关键是那个包，那个公文包是爸爸平时形影不离的。莫非那个包里装了什么秘密，才引起那场车祸？老大，嘴还堵着呢。说，到底看没看见那公文包？嗯？喂，你们几个，快点把他放了。石墨，臭小子！
聪明，我说过我会保护你的。什么？不怕啊！没事吧？没事，快走！你怎么了，曲梦？走。醒醒！人呢？不知道，大哥。到手的肥肉不能就这么没了。分头追，走。你没事吧？脚崴了，我看看。真倒霉！如果是韩毅，还能让他背我一下。这个迟大爷嘛。算了，他们还在后面追，我们赶快走吧。我们之间有约法30条的。你还好吗？没事吧？喂，郝宗明，你想干什么？左转，再右转，岔路口，没有岔路口啊。哎，你这个导航不行，要用指南针。哎，这指南针为什么一直在闪啊？哎，这怎么用啊？是不是要放平啊？那我只能放地上了。这怎么还在动啊？这怎么用啊？那边是南。哪边？切，我读书上，你别逗我。看见没有？那个是北斗七星，那边是北。分辨方向是要看斗柄的，斗柄朝南，天下皆下。现在这里是盛夏。嘿，那颗叫什么？玉衡。哎，那颗呢？瑶光之星。嗯。
瑶光之心，好美的名字啊！我觉得你懂得很多嘛，你喜欢天文。喂，郝宗明，你最好离我远一点。你别忘了，我们有约法30条。你以为我想离你近啊？这个人怎么一会儿冷一会儿热的？石墨，你是不是有神经病啊？好饿，我真的从来都没有这么饿过。现在就是给我一头牛，我都可以整个全部吃掉。喂，池大爷，你又生气啦？这路上都生气多少次了？哎，有的吃的，有的吃的，桃子哎。来，你一个我一个。这不算偷的，那你看，我放了钱在上面的。很甜，吃吧吃吧。石墨，你怎么了？石墨，你醒醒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啊，韩毅，都缴过费了，这怎么回事？池氏集团的老板桃子过敏，所以我这个热心肠的路人就把他送过来了。放心，你垫付的医药费他会双倍给你报销的。池氏集团老板，你是说屋子里的人是池墨？对啊，有什么问题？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池墨的消息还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工夫，不枉我半夜匆匆跑过来。我先去打个电话。退下吧。这个人怎么几天不见，越来越神神叨叨？这世上竟然还有人对这么可爱的水果过敏。池墨是上辈子造了什么孽啊？此生被惩罚不能吃桃子。最近这么多异常，也许我的确应该找个医生好好看看。